再出发 ，yes。加入芒果 TV 会员，每周二20:30尊享快乐再出发，每周三12点加更版，解锁更多精彩内容。301，302，303，可以的，还挺干净啊。啊，这个好，这个落地窗啊，是吧？对啊。哦，明天这样，明天我俩要看球，可以把那个板凳或拿一个什么东西放这儿，完全可以。我把 pad 往这儿一放，我 pad 大，往这儿一放，咱们躺着看，完美。那我下去了啊。好，谢谢老板娘，好好休息啊。好，谢谢老板娘，谢谢。洗澡吧。我真的，月行，跟你商量个事儿，好不好？你说。今天晚上可不可以我先睡着？行。你太快了，你说哎，火子，我说啊。什么时候？我就在蘑菇屋啊。你这些年就更厉害了啊，就是说，嘿嘿，看看你们房间，你们房间也挺大的，还行，一个大床一个小床，你发现没有？哎，真的哇，艾伦素，你看看，他们还有个大床。为什么第一名的待遇就会是这样子？给亮哥辛苦，就给亮哥。谢谢亮哥开车辛苦。对。哎，我们这挺好的。行吧。这已经比我昨天睡的那个沙发要宽很多了。是。房间好。我那边有网眼线。所以我刚才主动说跟张远一起。我们在比较房间好不好？然后路过过来很懵的一句：“你们在聊房间好不好？我那边有王栎鑫。”你知道，你看你又负责管钱，又负责主要今天开车很辛苦，所以我们把3间房间中唯一的最大的床，今天必须你睡这个。哇哦！大家感谢亮哥的辛苦。Thank you。我在乎的是旁边只要不是王栎鑫就行，其他什么出生已经给你安排好，来，先在我这儿，有时候也不要那么不在乎，好吗？可以。好了，咱们要说一下，今天一共是150天，然后嘛，3间房子是450，然后今天那是剩245，所以就找他们借了205块钱。205块。所以今天晚饭你们还吃吗？我有吃的，你看够不够？不是，我们想说这对面小炒炒2个小炒来，那你得借钱啊，你现在没钱了。不是，生哥一副那个小炒给我们炒，钱从哪来？他没想过给我们炒。我有钱。我觉得这样，咱现在能借的就借，但是咱们就可以去给那个，比如说要去哪个餐厅，刚生哥说的小炒，看能不能这个。写欠条借据，明天挣回来。因为我觉得今晚还是要吃好的，明天怎么都能挣回来。那我们还是跟他们贷款吧，他们说可以贷款。可以啊，贷嘛，我们贷款吧。贷款咱们给他们利息。对，人多力量大，走，给他压力。走。哎，正好连车的事儿一块聊一聊。哎，车得换。车的事儿。对，走。导演在哪路啊？你要干嘛？说吧。我们要借钱啊。两个事儿。第一个事儿是借钱，先解决今天晚上的这个伙食问题。钱花光了，对吧？因为你不然呢，那住完店还欠你一点钱呢。我们现在得，反正都欠了，我们还不如多欠点，给一点动力。万一我们明天这样才会明天去挣钱，想办法去找钱。你要保证明天能还。当然，我这边有朋友，我已经联系好了，我找到活了已经。你啥时候联系的？我就已经发微信了，那边已经回过来说有活。星阳，我现在跟几个老哥哥在象山这边录团综呢。我们这几个哥哥想说去你们剧组找点活干。我们明天就杀青了，明天正好有一场戏。啥活呀？你管呢？我待会儿再告诉你。你先借给我们钱。可以借。哦吼。是这样，明天我有个朋友啊，正好在象山拍戏，我们去联系了一下群众演员，我们去跑龙套。啊？你跟我们说了吗？他一条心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钱？都是有钱。有没有盒饭？有盒饭。你看看，没问题。有钱。借多少钱？借多少钱？多借点，400。啊，够吗，哥？400块，500。明天必须还上是吧？借30万。没这么多钱。我们就按群演的价格，一般是
我们就100吧，好吧，就按100。 100左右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00，那就借600。不，我们还差200呢。我们接400，接400。不是，咱还有一个问题，咱们得提。现在只是说明天的钱，但是明天这部车如果出问题怎么办？那还有，万一路上没油了，油钱怎么办？得先加满嘛。可以。这个可以。然后实际上我也再提一个啊，本身这个车给我们用，今天亮哥开得很辛苦。那这趟呢，其实亮哥也算是帮节目组做了司机了，他本身也应该有一份收入的。对呀，是不是？真的很合理吧？很合理吧？你在网上找个网约车司机，一来一回，那还得收钱。我已经2天了，昨天和今天腰都坏了。哎呦，真的腰疼啊！这样吧，反正你们有生活费，自己请网约车。哇，威胁我们！哇，真的是，哇！啊，先借钱了，对，先小吵，妥协的很快。小吵，换了小吵，我不是很重要的样子啊。好，确定结400啊，没问题。剧组那个我搞定，放心吧。好吧。好了，冲个凉，各自冲凉，然后吃个小炒，聊个天，哎，谢谢导演组啊，谢谢。 OK， 谢谢，拜拜。我是奥特曼吗？这不是。哎呀，600，为了这600还要当群演，容易吗？你先洗吧，你先洗，我正好跟我媳妇儿发信息呢。我腿好短呀！我说什么？太好笑了太好笑！快看，你快看！哎，有一条，哥几个在前面跑一下，我升格啊！这个奔跑向海中奔跑，快！我们往哪儿跑？向大海奔跑啊！我是张二一。等一下，我把我的道具拿出来。等一下。好，走，跑！OK， 停！好，下一条，很快啊！来，先往前，这样站。是，稍等，来，我设计啊。怎么排？位置啊，大家看啊，张远的头稍微往对一下，好，张远 OK 了。好 ，camera stand by，action。我海鲜过敏，我没办法做啦，我腿好短啊！我说什么？好，看，我说什么？太好笑！快看！你别，我要横屏再看一次。一定要语气，主要那个。我跟你讲，我真的在追你的老歌。绝不去，赶紧赶上来。那年，在炎炎夏日，他们携手并进，共创未来。15年后，他们再次出发，面朝大海，呐喊出内心的声音。我海鲜过敏，我没办法做啦，我腿好短啊！我说什么？太好笑了！张宇，快去看，感受一下，快去！圆，必须听旁白，从头给张远横屏。来一起看一看，我也想再看一遍。那年，在炎炎夏日，喊出内心的声音。我腿好短，我说什么？我现在还想看，我还想看。
亮哥那个太爱豆，亮哥自己都没看吧？亮哥那最逗了。这晚上吃这么多不胖死？哎呦！小兰吃饭。哎嘿，哦，鸭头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来，辛苦大家。来，客气。今天是一天忙碌了一天收工，尤其是咱们小亮哥啊，今天没事啊，我也帮不上什么忙，我也就开车。饭还是要好好吃啊。帮不是什么，我也不是一起。哎，今天这个饭，我们大概就是200块钱左右啊。现在的话，还剩200块钱。哎，虎子开始不是说那个，你说明天整个活吗？什么活？对，我跟大家汇报一下啊，这个明天是小杨一个弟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齐新瑶，今年21岁，来自浙江杭州，身高1.80米，体重60公斤，期待与您合作，谢谢。小杨他们剧组最后一天拍摄，刚好有一场戏。其实很简单，我们就是去当个匪兵甲乙之类的。不是，我本来以为是开玩笑的，是真的吗？是真的我们去当群演，因为有钱，真的有钱，就稳拿。有钱都可以干。你确定就我们去不会？等一下，我觉得这个设定啊，本身确实我们不一定去了有人认出来我们，但是所以你不要担心。那谢录一桶吧，来，但先别谢，哥们，我就有压力有点大，因为这个费用上我谈的吧。群演120元10个小时，但是咱们明天应该拍不了10个小时。但是这样，明天但有2个哥哥是肯定会露脸的，就是他们有一个通缉令，然后需要印2位哥哥的照片，画漫画是不是？漫画，所以咱们讨论一下哪个哥哥会比较。你别看我，你很像被，你很像，你真的我看了一看，就是你最像。凭什么我像被通缉的？这一看就是你就不是好人呐，你知道吧？艾伦肯定是，就是我就长了一张犯事的脸，是这意思吧？是这样，明天被通缉的是2个人，然后被诅咒的是1个人。啊？说是打戏，但其实是被打。对，是吧？就是一共有3个是戏比较重的。对，我不想尝试一下吗？我不想尝试。那你不想尝试，那你通缉可以。你通缉吧，生哥，那你通缉好了，好不好？行。那你俩。这好哎，冠军亚军吧。我非常有幸跟他一起被通缉。谢谢。反正被揍我肯定是可以，但我看你们想不想体验一下？小亮哥是不是没拍过戏啊？没看过。乐火男孩哦，乐火。哎，你俩不是对手演员吧？你俩对手演员啊！不要再提了，我求你们。但是小亮哥对剧组生活不是很熟悉吧？那不熟悉。那我觉得那就张远吧。啊？为什么啊？你说被打吗？你给我个理由啊！就证明自己全面开花，就是在歌唱已经到这个份上了，咱拍戏也可以。全面开花需要被打去证明自己是吧？可以。我还挺感谢你的。我之前不是那个破译暂时被大家听到了吗？自己把自己的演戏这条路给堵上了。这么快你就给我重新开启了演戏这条路？其实你知道，艾伦说这么多年，其实他一直很想当影帝，你知道吗？他有一说一，台词 OK 的。谢谢大家抬，就是你们才能忍受我这样的开玩笑的方式。讲真心说一句，我特别知道自己在影视方面的这个能力啊，确实是以后可能是个影帝。未来的，爱你们。明天你在现场不会发飙吗？不要担心这个事儿。其实他被通缉也蛮适合的，因为他有了破译。遭到了全影视行业的通缉。感觉明天艾伦说进军影视之后，会掀起一波影视界的波澜。掀起波澜。我去演这个龙套，这个
被通缉的会不会到最后人家就说，你看这不是写破译的那个人吗？居然也来拍戏了哦，还混个龙套。那这个时候我们这个快乐再出发的这个节目组就非常有，完全不会保护我，我相信是。你们哥几个也不会为我说话的。不会，应该他们人多，我们应该在旁静静的观赏你的表演。明天大家见机不对就跑。对。本来我也准备去找小杨探班嘛，本来准备探班，然后就顺便了就。谢金阳孩子特别可爱，而且贼努力，特敏感的一个小孩。多大呀？多大呀？00吧。那个谁啊？导演没有演员，人家才说这个演员。我明天去的戏就是这个小男孩男1号，男1号，99年的，给他演配角，龙套是吧？这种场面我是可以 hold 得住的，要经历生活嘛，对吧？虽然我内心里很清楚的知道我的演技是凌驾全场所有人的，是，但依然要谦逊低调，帮他演好配角，没问题的。不矛盾。那其实明天本来只用踹飞一个人，要不要？也不用。到了现场，你跟你那边的什么一统朋友啊，让他跟导演带话，我们6个来做龙套。指出来，这是我们6个当中的影帝。以后就不是老歌手的日常，就变成一个老演员的日常。啥也别说，苟富贵莫相忘，好吧？尽量。认识15年了，只想跟你说一句，以后多带上我，好不好？就是有这种打包的，你知道吗？带一个旁边的小演员，他有些是可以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必须带上我小弟王一些。好吧，也不是小弟，是兄弟，确实是兄弟。那这样 ，OST 安排一下，你去演那个戏的时候 OST， 咱这边能做。我觉得虎子写的进，我唱的也还是。哎，你看，还有你俩，快点。不懂事儿呢，你给我一点。两位我已经被捧到这个位置了。我们能什么能干就都干，行吧？哎呀，好吧，哪里需要我们去哪里。而且我的人生中的第一场，是不是？开玩笑，多难得呀！就能够跟各位影帝能够难得一位影帝这么的真实。明天就是你们人生中高光时刻，是。知道吧？我现在想到的兴奋。加入芒果 TV 会员，每周二20点30分，尊享快乐再出发。每周3 12点加更版，解锁更多精彩内容。这是我们今天的剧本。众人狂笑。怕不怕？哎，你好像龙虾精啊！我海鲜过敏。隔壁王大人家结婚，您唱一首吧。那感谢你特别邀请。你扮上古装了之后显得聪明了，就感觉很睿智，是吧？对啊，我前1眼感觉到爷爷就在象山附近。我是影帝。对。你才值这么点赏银。我是大哥，我有台词，我是大哥。我们待会儿不会被打吧？我们就是会被打。陆丁丁打劫商队1600。我们6个人到底您觉得谁的演技是天花板？